由政府普发的现金6000元呢，有蛮多的领取方式，像是到 ATM 或是邮局呢都可以领现金，或者呢你也可以用这个上网登记呢，直接就会把6000块汇到你的户头里去了。不过现在呢，网络上就有谣言出来说呢，同时呢因为需要身份证字号以及健保卡号呢，可能会有这所谓的个资外泄疑虑。但现在呢，财政部跟数位发展部都出来辟谣了，他们也强调绝对没有个资外泄这件事情，因为呢，这并不是第一次使用健保卡号的政府专案。他们也提醒大家说，其实大家过去回想看看呢，过去我们在约疫苗预约平台的时候呢，你同时也是需要输入双证件的号码的。还有这个孩童防疫家庭补贴，过去还有这个所得税的手机申报，其实都是需要双证件的。那么财政部跟数位发展部也说呢，其实呢，这很多东西呢，他们政府一定都会严密资料的保护机制。而这整个发现金的专案结束之后的一个月呢，这民众的资料呢都会全部删除的，绝对不会保存。当然他们也要谴责这些恶意的言论。另外呢，其实呢，这个资事后删除以后呢，他们也保证绝对不会做其他用途。宛如今天是开放登记的第三天，那根据统计，登记的人数多吗？就普发现金有多少人是选择用网络登记账户直接入账呢？其实数位发展部也有一个新的统计资料，他说呢，截至昨天，也就是23号的晚间6点呢，登记人数呢一共为204.9万人哦，这数字看起来蛮多的，所以有很多人呢真的是迫不及待的想要赶快拿到这6000元的现金了。不过有些人就发现说好像有点问题哦，因为呢这个健保卡呢，他们可能呢是这期间呢是换发的，等于说他们输入自己新的健保卡的卡号进去呢，发现是根本不符合登记资格的。所以呢，这数位发展部呢，他们也说，嗯，我们真的有注意到问题了，大概有20000多人受到影响。那是因为呢，他们现在所有线上的资料呢，都是统计到3月19号之前的。所以等于说呢，你若是3月19号才换发健保卡的民众呢，当然你把你的健保卡号输进去的话，这系统是找不到你的资料，是无法核对的。所以他们也说，现在已经在紧急补救了，预计在3月24号的时候将完成更新。那么等到25号之后呢，可以依分流来登录相关资讯。当然，希望6000块不只是6000块啊！针对这6000块的放大数，宛柔银行推出哪一些加码的活动呢？好，我们刚刚也知道呢，很多人是选择呢是直接6000块汇入账户的、哦。那现在很多银行呢也嗅到了这个商机哦，所以纷纷呢针对这个新户呢，他们也提出了一些相关优惠。我们就来看看呢有哪些银行有提出呢？像这个台新银行呢，针对新户最高呢，他们可以现金回馈1000元哦。另外呢，还有这个 App 可以领翻倍的6000活动券。中国信托呢，则针对这个买位的数位会员呢，送最高价值6000块的大礼包，另外还可以送这个 Open Point 点数的6点。玉山银行呢，同样是针对新用户，它可以呢每个月赠送免费跨题转账3+3次，另外指定任务也可以拿500元的好礼。台北富邦银行呢，针对这个奈米存位的数位户呢，它的账户呢也有新户优惠，抽600块的现金。国泰世华呢，你只要刷它的这个信用卡呢，在4月15号到5月15号呢，你在全联、全家或者是莱尔富呢，你只要消费也可以有0.5%的小数点回馈。将来银行呢，新户完成登记5月底前，你再使用它的江江卡，单笔消费可以满1688元呢，可以回馈500个点数哦。兆丰银行呢，也推出了 LINE 个人化服务，你只要有指定金额的话，当然也会有6000刷卡金的转乐抽奖。LINE Bank 也有，像是呢，你可以抽 iPhone 14的128G 容量的这个手机。另外呢，你若新户申办快点卡的话，刷卡单笔满1000也能获得抽奖机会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